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 Newsbrows 新闻播报。据半岛电视台 Al Jazeera 报道，法国反恐检察官办公室宣布，已对以色列涉嫌虐待上月参加加沙救援船的法国活动人士，正式展开涉嫌酷刑和战争罪的初步调查。该调查是在法国外交部向检察机关提出申请后启动的。今年5月18日，以色列军队在国际水域拦截了旨在打破加沙封锁的全球苏穆德 Global Summit 的救援船，并扣押了来自约40个国家的430名活动人士。多名已返回法国的活动人士指控称，他们在扣押期间遭受了以军暴力且屈辱的对待，包括殴打、被迫长时间保持痛苦姿势，以及遭受性虐待和性骚扰。此事件引发了国际社会的广泛谴责。以色列极右翼国家安全部部长伊塔马尔·本·格维尔此前发布了一段嘲讽被捆绑活动人士的视频，引发巨大争议。为此，法国政府已禁止本·格维尔入境，并召见了以色列驻法大使。尽管以色列监狱部门对虐待指控予以否认，但人权法律组织阿达拉·阿达拉指出，相关证词表明，这是过去10年来记录到的最严重虐待事件，已可能构成酷刑。据时事通信社报道，在当地时间5日的美国股市交易中，科技股遭到抛售，导致大盘承压下行。以科技股为主的纳斯达克综合指数在当日交易结束时大幅下跌超过1100点。与此同时，由蓝筹股构成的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也表现疲软，最终收盘下跌超过600美元。在周末前夕，市场避险情绪有所升温，投资者对高估值科技板块的担忧引发了整体市场的走低。据 Engadget 报道，OpenAI 已开始为 ChatGPT 用户推出全新的锁定模式 Lockdown Mode， 这是一种可选的安全设置，旨在为处理敏感数据的个人和组织提供更高级别的保护，以防范提示词注入攻击。提示词注入是针对 AI 模型的一种社交工程攻击，攻击者通过在网页等处隐藏恶意指令来误导聊天机器人。OpenAI 表示，锁定模式并非针对所有人设计，而是作为数据外泄风险的最后一道防线。启用该模式后，系统会限制部分 ChatGPT 功能。例如，虽然用户仍能使用图像生成并手动上传文档，但 ChatGPT 将无法从互联网抓取图片，也不会在回答中显示来自网络的图像，且无法下载文件进行分析。此外，深度研究 Deep Research 和智能体模式 Agent Mode 等高级功能将被完全禁用。锁定模式目前已对包括免费用户在内的所有个人账户开放。此外， Engadget 指出， OpenAI 还同步推出了活跃绘画管理器，让用户可以查看并随时登出正在访问其账户的设备或浏览器，以进一步增强账户的安全。据 NTD News 报道，一名涉嫌为中共从事间谍活动的中国官媒记者正在捷克接受审判。被告杨一民曾担任中共官媒《光明日报》驻布拉格记者，于今年1月被捕。目前因涉嫌代表外国势力进行未经授权的活动而受审。他是捷克在新国家安全法相关条款通过后被起诉的首例对象。若罪名成立，将面临最高5年的监禁。捷克安全情报局指出，杨一民与中共情报部门密切合作，并试图搜集包括捷克参议院议长维斯特齐尔在内的亲台政要的抹黑信息。时事评论员向 NTD News 表示，此案具有高度示范意义，标志着欧洲国家不再对中共的渗透活动装聋作哑，而是选择彻底公开曝光。台湾国防安全研究院学者也赞扬捷克在对抗中共非法情报活动方面迈出了勇敢且优秀的第一步。受此事件影响，
捷克政府计划重新评估和收紧针对外国记者的凭证审查程序。据 NHK 报道，联合国教科文组织 UNESCO 的咨询机构国际古迹遗址理事会 ICOMOS 已推荐将日本奈良县的飞鸟藤原古代都城及相关资产群列入世界文化遗产名录。日本文化厅表示，该机构对飞鸟藤原给出了4级评估中最高级别的登记建议，这意味着该遗址群基本确定将成功入选。最终决定预计将在7月19日于韩国釜山召开的世界遗产委员会会议上作出。飞鸟藤原遗址群的历史可追溯至6世纪至8世纪，主要分布在奈良县明日乡村、接原市和樱井市，共由19处考古遗址组成，其中包括古代宫殿遗址以及拥有极彩色壁画的高松冢古坟等。日本政府将其描述为记录日本建立中央集权国家变革过程的独特历史见证。目前，日本已拥有21处世界文化遗产和5处世界自然遗产。若此次顺利入选，飞鸟藤原将成为日本第22处世界文化遗产。日本文化厅官员对此表示，该遗址群能够获得如此高的国际赞誉，令人十分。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谢谢您的收看，下期视频再见。